大家好，我是叶修，今天来修一个房车的裂变电源啊，故障描述的是没有输出，这个是公平裂变器。先把螺丝打掉，看一下里边什么情况。看一下机器内部，那是没有被修过，布满了很厚一层灰。前级呢，看上去也没有炸管，实测并没有短路。直接把显示器也拆下来，方便查看机器状态。这上面的按钮好像是换过的，不过换掉的时间应该很久了。接下来我们直接接入12伏，上电来测试一下。开机，咦，没任何反应啊，电流也为零。嘿，不会是开关坏掉了吧？那不妥妥的捡漏吗？直接测量开关两端的电压，电压为零，说明开关没坏。测量板子上的滤波电容呢，一点电压没有，看来是辅电没有工作啊。那显然我们应该检查这个辅电的单元电路。进一步测量呢，居然发现辅电的开关管上面没有任何电压，在测量开关线上也没有电压。那接下来我们把碟板取下来，看一下线路是怎么走的。主板螺丝拿掉。好了，下面呢我们就从开关的这个插座往前查。经跑线路呢，电压应该是来自于这个插座，也就是从这个排线上来的。然后继续追踪呢，发现这儿掉了一颗螺丝，然后板层呢已经断裂了，很像是快递过程当中摔坏的。那很大程度上原始的故障不在这里啊。好了，把这个断裂的地方刮开滤油，重新飞好线。处理好之后，我们清洗干净底板，直接找一颗螺丝给它扭上。不过在扭螺丝的时候呢，发现这个螺丝孔并没有滑牙啊，扭得非常紧。而且呢，它这个螺丝孔非常深，那就不可能掉出来。那之前估计这儿就是缺少一颗螺丝。大家看，这就是缺少一颗螺丝的危害啊！如果这儿有一颗螺丝的话呢，这儿的板子它不会鼓起来，绝对不会断。接下来我们插回排线，进一步测试。这样看来呢，估计真的会捡个漏啊！再次揪电源，把面板也插入，上电，直接开机。哎，这一次有反应了啊！大家看，显示器正常点亮，这边继电器呢也有熄火声了，电流也升起来了，稳定在 1.4 安培左右，显示正常，也没有报故障代码。实测一下输出电压，227，正常稳定。当然，这会儿呢，辅电工作肯定是正常的。好家伙，这样也能捡个漏啊！接下来呢，发现它这些换过的按钮啊，都已经又没有作用了。3颗钮呢，中间的1颗钮使劲按，有点作用，都有阻值了。接下来直接把按钮换掉。这个按钮的时间确实不短了，拆下来背后都有一层灰了。处理好，我们简单清洗一下焊油，然后补上3防漆，防水防尘。最后在所有的插座处打上硅胶粘住。这个是车上用的啊，不比家用。震动比较大呢，就容易把这些排线震松脱掉。我们清理一下灰，就可以跟粉丝发走了。最后有需要系统全面学习裂变器维修的，也可以看一下主页小黄车或者主页橱窗，都有详细的视频课程。最后感谢大家收看。